大家好，我是新调过来战略企划组的，我叫张悟英。还故意把那个人调派到自己组里。都慧彬小姐，你到底在想什么呢？你住在这附近吗？是。没想到这么巧，我朋友也住在这里。为什么要这样？不管再怎么催，也不能这样啊，组长。不是说要当情人？那个，说要接受我的提案时，连这种事都没有想象过吗？您要签约的工作室是在……没错，刚刚好在你家楼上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未来综合台《暴风的女子》。